跨年夜不太好打车吧？嗯。那要不我捎你一段？你们家住哪儿啊？八里桥。你呢？西二旗。家对角啊。没事儿。你们是不是不能吃辣呀？我能啊，服务员加辣。今天刚认识的，就染神速。来北京这么多年，都快忘记家是什么感觉了。哎呀，哎呀，不行不行不行！以后每天我都陪着你走。你好，北京乐金酒店前台，有什么可以帮您？我每天加班加点的，你也看见了。等一下，你是不是觉得全世界就你创业的事儿最大？你有没有想过我也有我的难？说我们在一起，我感觉真的太累了。既然已经让你这么累了，还有必要熬下去吗？忘了自我介绍了，我叫江宇，江河的江，宇宙的宇。你好，江宇，我叫陆陆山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